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吃油豆腐寿司、芝士热狗以及喝猪骨汤。先试一下这个芝士热狗。这里面都是甜甜的芝士，下面还有一根应该是鱼肉肠。接下来吃这个油豆腐寿司。放点泡菜在上面。把这个猪骨汤移到这边来。这个猪骨汤其实是一个速食，我是直接放到微波炉里加热的，里面有3块猪骨头，还有一个萝卜应该是，里面还有泡菜吧。尝一下这个土豆，还是萝卜的。土豆，
就用手了。最后吃这个芝士热狗，那今天的视频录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或者喜欢我本人的话，记得给这期视频一键三连以及关注我的频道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大家假期愉快哦。